大家早上好，我面前的是 POCO M7，现在让我来演示如何激活并使用相机定时器。首先打开你的相机应用，现在展开更多选项，你会看到定时器，只需点击，然后选择你希望拍照前等待的时间，可以选择3秒、5秒或10秒。这里有3个选项可供选择，选择你想要的时间，然后用选定的延迟拍照。你会在屏幕上看到倒计时。另外，如果你开启了声音，还能听到倒计时的提示音，之后照片就会被拍下。要关闭定时器，再次展开选项，点击定时器，然后选择关闭，就是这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并点赞支持。